这是我近期看过燃到爆的一部韩剧，除了超乎想象的画面尺度，更有精彩绝伦的打斗场面。一个极具天赋的少年拳手单挑整个黑帮的势力，看得我是热血沸腾。话不多说，咱们开始。这个男人打架从没出过第二拳，恰巧这天遇到了这个卷毛，这家伙那就更是嚣张跋扈了，仗着自己曾在海军陆战队服过一遍，任何人都不放在眼里。教练见对面有些来头，便告诉卷毛小心点。接着下一秒，那黑帮呀。 这场比赛奖金有1000万韩元，俩人刚一进场便异常的激烈，卷毛冲着小峰的拳套就是一阵输出。然而就在这时，没想到这家伙竟然扛住了小峰的一拳，踉跄着站起，身后竟还嘲讽了起来。原来是想了个阴招，调整好状态的小峰准备再次攻击。这时的卷毛依旧还在叫嚣，但这次的情况有所不同。 接着，教练看他可怜，就给了他顿兰州拉面的钱。当卷毛走到门口时，发现小峰竟然在等着他，这是觉得自己下手有点重，便打算请他吃顿好的。刚一坐下，卷毛立马就问了个问题：“你为什么有点不塞？那我认识你多深？”“村队为什么嘛？”“我认识的是泰米，我不是。”“田硕，田大伟。”“为什么他汤底是一次当过的呢？”“我认识的是金花，田硕不是。”接着，在俩人的交流中发现，原来小峰也是名退役军人。至此，俩人变成了兄弟。小峰打比赛最主要的原因就是为了帮妈妈还清高额的贷款，但也就此让他彻底深陷其中。这一切都因这帮坐拥韩国最大黑势力的财阀，他们会通过各种违法手段大肆敛财，甚至草菅人命，简直无法无天。 画面一转，便有人找到了小峰妈妈的店里，说是上次还的只是本金，但还有延期手续费没还清。原来当时由于母亲的疏忽，又一次的中了这帮人的圈套。母亲赶忙拿起电话打给小峰，但就在小峰刚接电话时，发觉不对的小峰立马往店里狂奔。很快，他便来到妈妈的店门口，发现此时已经被一群人团团围住，恰巧又让他看到母亲正在被人殴打。 为了母亲的安危，此时的小峰终于要使出自己的右手。小峰凭借敏捷的身法在周旋之中逐一攻破。然而这时，有一个男人在暗中观察着眼前的一切。为了老妈的安危，小峰不得不迅速解决战斗。 当他干掉最后一个人后，立马冲了进去，安抚好母亲，便开始质问眼镜男是什么人。与此同时，真正的幕后大哥老金出现了，随之而来的便是这个以凶狠著称的打手。小峰先发制人，先给他一记右勾拳，但没想到的是，这家伙挨了小峰右拳，竟没有任何反应。接着，使出全力的小峰也只是让他后退了几步，这下也彻底惹恼了这家伙。 见攻击无效，男人竟直接掰开了小峰双臂，然后，这时老金站了起来，见小峰身手不错，而且又很耐打，便想收入自己的麾下，结果还没等他话说完就。 老金心想，这当着这么多小弟的面让自己出丑，怕是真的不要命了。于是拿起一把匕首，就这样在小峰的脸上留下了一道深深的印记。得知情况的兄弟卷毛觉得事情并不简单，赶忙带着小峰满世界的筹钱。奈何这小子本身也就是个不入流的小混混，又怎么会有人愿意帮他？正在俩人一筹莫展的时候，突然卷毛得知以前一个老战友在到处招保镖，这便立马带着小峰找了过来。 隔天，小峰便和崔会长见上了面。交流得知崔会长之前也曾放过高利贷，现在浪子回头便想帮助那些依旧被黑势力迫害的人。这便成立了自己的信托基金，他会借钱给那些有需要的人，并且绝不收一分钱的利息。听到这些的小峰深感钦佩，更让他想不到的是，眼前这个崔会长将会彻底改变他的命运。崔社长以雇佣他的名义直接给了他2年的工资，那可是整整一个亿。随之，卷毛和小峰一起来到工作的地方，刚一见面，卷毛便开始了毛遂自荐，毕竟这高额的薪资谁都不想错过。他把自己的工作经历还。
海军陆战队的服役经历已经人品长相全都报告了一遍，而此刻的老崔并未说话。看情况，俩人觉得估计是没戏了，但没想到的是，其实老爷子之所以连同卷毛一起收下，是为了干女儿猪猪。他知道小峰的性格过于沉闷，或许有卷毛的存在会让猪猪没那么无聊，于是这又提出了一个要求。 제가 진짜 말주변이 없습니다, 사장님. 화이팅, 화이팅, 화이팅. 说罢，俩人便开始熟悉起了环境。就在这时，卷毛在书架上发现了大量的现金。接着，俩人发现这里的每一个盒子里都装满了钞票。这一幕让小峰惊叹不已，心想这老头是有多少钱啊！正当俩人探讨这房子里到底有多少钱时，传闻中的猪猪突然走了进来。一开始对卷毛的种种行为很是反感，但直到了解小峰的情况后，女孩变得温柔了起来。经过俩人的沟通，猪猪发现小峰妈妈的遭遇和自己正在调查一件事有着紧密的关联。 우리 할아버지는 사채에서 손 떼시고 힘든 사람들한테 이자 없이 돈을 빌려주세요. 할아버지의 좋은 마음을 이용하는 놈들이 있어요. 양재명이 그랬어요. 어머니가 수술 받아야 된다고 거짓말하고 1,000만 원 빌려서 잠수 탔어요. 내가 그 새끼를 반년 만에 찾았는데 남문역 앞에서 구걸이를 하고 있었어요. 가까이 지나가면서 봤더니 이빨이 너무 깨끗해. 그래서 뒤를 밟았더니 자기 패거리들이랑 노숙자 코스프레하면서 밤에 돌아다니고 진짜 노숙자들 신분증을 뺏고 있었어요. 신분증으로 유령 법인 만들어서 통장 만들고 그걸로 개인 사채꾼들 속에서 수천에서 수억. 接着，几人便开始寻找这帮人渣，终于在一个地铁口发现了他们的行踪。小峰和卷毛立马跟了上去。猪猪之前特意叮嘱过，千万不能让这帮人看到自己的样子，因为这样很可能会暴露老崔的行踪，自然就会引来巨大的麻烦。 就当这帮人找到第二个流浪汉时，小峰看到一群人在殴打一位年迈的老人，实在于心不忍，但奈何猪猪的交代也必须遵循，但最终他还是选择站了出来。 但也因此暴露了自己。得知情况的猪猪冲着俩人就是劈头盖脸的一顿骂。无奈小峰只好说到自己会离开这里，现在会长的工资也一定会还。接着他缓缓地撕下了脸上的纱布，并说道：“说罢，俩人便就离开了。此时的猪猪虽然怒气攻心，同时也透露着些许的无奈。就在俩人刚走到门口，便开始后悔了。 毕竟这么高的工资上哪还能找得到？就在卷毛怨声载道的时候，小峰突然收到了一条短信。或许是猪猪实在不忍心小峰的惨状这边放下了态度，而另外一边这个假扮乞丐的男人正因失手而被眼镜男训斥。但也因此让眼镜男发现了小峰的线索。正在几人在研究下一步该如何做时，突然监控中出现两个陌生人，定睛一看就是眼镜男和他的手下。猪猪赶紧关闭了铁门以及灯光，还好他们只知道大概的位置，并不知道具体是哪一个房间。这时眼镜男突然让手下用力踢一下这扇门。 这也就意味着这扇门的背后一定另有乾坤。与此同时，他又看了眼一旁的监控，接着径直走了过去。这下算是彻底暴露了位置。俩人走后，小峰才意识到一定是那顶帽子才引的眼镜男找了过来。由于事态严重，就连崔会长也变得极为谨慎，让手下查后得知，原来这帮无恶不作的家伙竟是自己十年前的老相识。其实，在十年前，老崔比这帮人更为嚣张。同样的无恶不作、无法无天，有天晚上突然接到保安的电话，说是有人潜入了自己的公司。接着，他不慌不忙地穿好衣服，独自一人便开往公司。而偷盗者正是现今最大黑势力的得力打手。俩人对视了几秒，便直接开始动手。 看得出，这个连小峰都不是对手的家伙，在当年老崔的面前还是嫩了些。就在老崔在逼问幕后指使之时，这个背后偷袭的男人正是现今的黑老大老金。 老崔就这样被丢出了窗外，还好他命不该绝，但也因此失去双腿，变成了现在的崔社长。十年后的今天，三人的命运再一次有了交集。此时的老崔又该如何应对呢？很快，这帮人找到了猪猪三人的车子，在有意出现在几人面前，接着就把卷毛小峰引到了地下通道。猪猪发现情况不对，便立马给老崔打了电话。할아버지, 오빠들이 왜 오네요? 어디야?
老崔当即又拨通了另一个男人的电话。这个叫阿阳的男人是老崔之前最得力的手下，而另外一边，小峰和卷毛已经被众人团团围住，没办法，只能选择殊死一战。俩人凭借各自的身手奋力周旋着，但由于人数太多，丝毫也占不到便宜。就在俩人岌岌可危之时，猪猪突然赶了过来。有了猪猪的加入，俩人便找准时机开始逐一突破。猪猪虽然比较柔弱，但深通剑术之道，这算是派上大用场了。与此同时，这帮人还找上了小峰的妈妈，还好这时阿阳及时出现。看身手就知道这又是一个狠角色。胡子男见阿阳紧追不舍，便把小峰妈妈放在了路边。阿阳先是看了眼妈妈的状态，接着又追了上去。画面一转，终于随着卷毛的一拳重击，所有人都被放倒了。随之三人便走出了地下通道。当阿阳赶到时，发现这帮人已经被全数解决，就打算直接离开，没曾想竟碰到个不知死活的家伙。小峰接到妈妈的电话才知道发生的一切，还好老崔及时阻止了悲剧的发生。老崔刚见到几人便开始了一顿训斥，因为在他心里早已把猪猪当成了家人，他也接受不了猪猪受到任何的伤害。阿阳觉得事态严重，建议联合老崔另一个得力手下小黑。한놈씩정리하겠습니다주영이랑밥먹자商讨好计划之后，老崔打开了尘封已久的保险柜，在最里面取出一把左轮。他拼尽全力的想要瞄准目标，但奈何此时的自己早已不是当年的那个无所不能的枭雄。而另一边，老金的几十个手下全都被小峰三人打得进了医院，这下是老脸全丢光了。通过胡子男的描述，老金很快猜到了对方的身份。发觉自己的对手竟是老崔时，他赶忙召集众人开会研究对策。眼前这俩或是老金手下最能打的两个，这个穿西装的以阴险狡诈著称，下手那可是相当的黑，而这个戴着帽子的大块头就是当年徒手把老崔从15楼扔下去的家伙。제일중요한두사람을못잡았지이두영그리고황양준。与此同时，阿阳也找到了小黑。阿阳详细的和小黑讲述了事情的来龙去脉，接着小黑便开始打听这帮黑势力的行动轨迹。经过几人的调查，最终确定了几个首脑人物。제가알겠습니다어느정도잡아요우범중대하바로보내야지김영규제가뵙겠습니다혼자다른놈아니야그놈모든것을유지하석규랑같이가그남길옆에등치큰놈은없었습니다제가또알아보겠습니다누군데날창밖으로던진놈의신이야창자야这时阿阳突然想到书架上的大量现金还没处理，便建议让猪猪三人去转移出来。老崔看了阿阳一眼，接着小黑说道，지금도보통은아닌것같아요30명을잃어버렸어요你봤어전에간다뻗어있더라고칼도안쓰고30명을셋이서와보통애들아니에요没多久猪猪便收到了老崔的信息。当晚三人立马来到书店准备转移现金，但就在猪猪刚开始的时候，突然发现老金的手下大块头出现在了监控里，这是往小峰卷毛的方向去了。猪猪赶忙冲过去准备帮忙，但就在这时，而大块头果然就是冲着俩人而来的，看情况又是一场不得不打的恶战。一番激战之后，小峰俩人联手勉强打倒了大块头，而得知失手的老金立马又派出了更多的人马。就在小峰刚把所有箱子装完车之时，这帮人便出现了。猪猪一脚油门直接冲了过去，小峰也紧随其后。为了保证小峰安全离开，猪猪拼尽全力阻止这帮人的追击，先是第一个，然后是第二个，无奈还是被他们超了过去。情急之下，猪猪竟选择直接撞了过去。接着又是一脚大油门。直到把车子彻底顶翻在地，与此同时他的车子也熄了火，俩人赶忙拿出后备箱的东西拔腿就跑。发现情况的小峰也立马腾出空间好让俩人上车，由于包里全是金条，带着这玩意根本就跑不了多远，无奈只好直接全部扔掉。还好俩人在最后关头及时上了车，就这样算是甩掉了这帮人。见到爷爷猪猪第一句话就是自己没能把所有的钱都带回来，但老崔的心里只有他的安全。你梦괜찮냐
根本没在意那丢掉的金条。另外一边，当小黑找到大块头时，发现他已经被送往医院，还没等自己动手就已经坐上了轮椅。这下再一次觉得小峰绝对不是一般的拳手，因为小峰安全拿回了书架上的钱，老崔为表感谢便免去了他所有的债务。내말은그냥퉁쳤단게그냥어제책방에서가져온돈이얼마인줄알아接着在阿阳的带领下，几人开始计划彻底解决掉老金的方案。针对三人的优势，小黑和阿阳分别开始训练他们。终于要和这帮无恶不作的黑势力硬刚了，而他们的第一个目标就是这个眼镜男。猪猪在高处观察着他的动向，当看见眼镜男的车驶入车库时，便立马通知埋伏的小黑。亲的。接着小黑先是打开大灯，对着男人闪了几下，然后直接冲了过去，手起刀落，非常的丝滑。但就在离开的路上，同样也遇到了堵截，奈何这时候刚巧后轮打滑，就这样被狠狠地撞倒在地。这帮人冲着小黑就是一顿毒打，还好这时猪猪赶了过来，用小黑教他的手法直接干倒了一个。与此同时，小黑看准机会开始反击，接着猪猪调整好位置，解决掉了最后一个。就这样俩人有惊无险地完成了任务。得知小黑已经解决掉眼镜男后，阿阳带着小风卷毛也开始了行动。他们刚走进医院，便恰巧遇上了目标人物，几人赶忙冲进楼道，他们必须要在西装男到达之前把他搞定，因为楼上的人数实在有点多。就在他刚打开门的瞬间，而此时刚好被一个小弟看到掉落的塑料袋，这便跟着找了过来。阿阳并没有直接解决掉西装男，而是留了活口，因为他是唯一有可能说出老金所有秘密的人。接着阿阳向老崔汇报了情况，这时老崔突然交代了他另一件事情，那就是在对西装男用刑的时候必须要让猪猪在场。여기와서이것좀봐라왜요사장님이뭐라셔老崔众人从西装男那里得知有关老金的信息后，便开始制定计划，最终他们决定要盗取老金的硬盘，这样才能让那些被他控制的人倒戈相向。이명기리의적을우리의우군으로만들면전세는우리한테기울어그안에는명기리한테약점잡힌사람들이여럿있을거야그사람들은우리하고동기가같다而另一边的老金也拿出了自己的王牌，整整100个死士，个个都是绝顶高手，并且还在鞋内藏了刀刃。与此同时，他用警察的弟弟作为威胁，让他帮忙找到老崔的下落。迫于无奈，男人只好连夜帮他调取监控，寻找几人的踪迹，终于让他查到了线索。老金立马召集所有人赶过去。但当他们赶到时，早已经人去楼空。在现场，他发现了一个装满盐水的桶。这时他意识到西装男很可能已经背叛了自己，没想到的是还让他们找到了小黑的住址，趁着夜色便赶了过去。这帮人假装投诉漏水请求帮助，就在小黑妻子打算开门之时，发现情况不对的小黑赶忙把妻子带回了房间。경찰전화해서강도들었다고신고해然后反锁房门，独自一人走了出来。但这时即便小黑有着通天的本事，也挡不住这一轮又一轮的袭击。最终还是寡不敌众，接着老金走了进来，用妻子威胁小黑说出其他人的下落，自古忠义两难全。无奈小黑只好说出了阿阳的位置，隔日老金便找到了阿阳，但这次他竟是单刀赴会。어떻게찾았냐이두영이가알려줬어두영이여자한테손댔냐오随着阿阳的倒下，老金带着人马直接来到了崔社长的老巢。卷毛发现情况，立马找到老崔。就在老崔让卷毛推着他去拿枪时，无奈卷毛只好先挡住这帮人，给老崔争取足够的时间。一直在被这帮人欺压着的卷毛爆发出内心的怒。但面对这帮毫无人性的杀手，卷毛还是力不能敌，就这样猎犬之一的卷毛也倒在了血泊之中。此时的老崔还在嘶喊着卷毛的名字，现在的他是那样的无助，他多希望自己能够立马站起身来。搞定俩人之后，老金便走了进来，对着崔社长露出了那奸猾得逞的微笑。接着下一秒，这位戎马一生的老人至此永远的离开了。
而这时的猪猪和小峰刚赶回别墅，但这时屋内已经一片火海。小峰发现卷毛后迅速地将他抱了出去，看着眼前鲜血淋漓的兄弟，他内心有着说不出的疼痛，但这时的他还不能悲伤，转身便又走了进去。发现爷爷尸体的猪猪已经彻底崩溃，无奈小峰只好强制带他离开了火场。万幸的是卷毛并没有死掉，抢救的过程中需要大量输血，但刚巧医院的库存又消耗殆尽，这时小峰整整抽出了400毫升的鲜血。因为相比看着兄弟失去生命，他宁愿躺在那里的是自己。经过一夜的抢救，卷毛竟奇迹般的活了过来。这时的小峰终于放下了那颗悬着的石头，这一刻他可以不用再紧绷着自己，他可以暂时的软弱下来，让自己好好的大哭一场。一段时间以后，小峰和卷毛便离开了这个是非之地，此时他们依旧没有放弃老崔的使命，每天都在让自己变得更强，但无奈失去老崔的帮助，他们并没有任何对抗黑帮的办法，只能尝试之前老崔提过的方式去说服那些被老金残害过的人，大家共同对抗这股黑势力，但明显并没有人愿意这么做。就在俩人一筹莫展的时候，突然崔社长的司机再一次出现了，他打开后备箱，拿出一个手提包，里面装满了现金。他在这边南边这些，拿起把皮箱子面，赶回来吧。所有的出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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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起来了。此刻开始，真正属于猎犬的战斗终于拉开序幕。回到首尔后，俩人便立马开始制定计划，最终达成共识，先去把那些被老金残害过的人聚在一起，在一起行动。但这次还是依旧没人愿意第一个站出来。这时卷毛突然想起当时介绍他们认识老崔的战友，当找到时发现他好像状况也不是很好，随之便把会长的事情告诉了他。김영준이다죽었어뭔소리야김영준이사장님황씨아저씨두영아저씨모두살해했습니다아이재미없다고老崔对他同样有着知遇之恩，一时间难以接受这突然而来的噩耗。通过战友的介绍，他们找到了一个人称白小生的小混混，从男人嘴里得知老金最近在为赌场的事情做准备，这个事情需要议员的签字，这便又一次的找到了这个警察的弟弟，弟弟正是负责处理的议员。老金之前设计搞到了这小子的一些私密视频，再加上一顿吓唬，弟弟不得不照着他的话去做。正在他不知如何是好的时候，小峰刚巧给他发了短信，随之便和哥哥一起约见了小峰卷毛。没曾想几人事情还没开始说就喝得差不多了，哥哥发现这哥俩酒品还不错，接着便带着他们见了自己的团队。这里全是做梦都想除掉老金的人，通过小峰提供的信息，众人很快有了方案，那就是想办法黑进老金的手机，操控保险柜的管理软件，但前提是需要老金的手机连接指定的无线网。接着几人在弟弟和老金签协议之前做好了万全的准备，为了能彻底解决掉老金，弟弟也一改以往的软弱，整个人的气势变得强大了起来。他打算以删除老金手机里的视频为由，找机会连接到他们准备好的无线设备。계약하면집에가서바로지울게내가보는방지울게眼看事情就要办成，老金也不想节外生枝，只好拿出了手机。지운다아니요接着弟弟又说道제가직접지울수있게주세요떴어요就这样他们成功黑进了老金的保险柜管理系统，接着开启了自动销毁程序。回到家的老金突然闻到一股异味，赶忙打开保险柜查看。他很快意识到这件事情一定跟老崔的人有关，便立马给警局里的卧底打电话。他打算先找到老崔的司机，再以此要挟小峰兄弟俩。转眼小峰便收到了一条短信，里面附带了一张老崔司机吴叔的照片。这时吴叔的孙女看到照片后，立马接了对方的电话。挂断电话后，女孩转身来到房间，拿出了一样东西。正当小峰俩人发愁自己没人帮忙时，女孩提着弓箭走了下来。안돼요절대안돼요너무위험해요저희둘이갈게요장인장뭐看得出这女孩也不是一般的女孩，在临行前小峰又给卷毛的战友打了电话请求支援，本就受过无数恩惠的男人自然是义无反顾。几人在商议好计划后，小峰和卷毛便直接走了进去。此时的小峰已不同往日，通过半年的训练，不管是力量、速度还是耐力都比之前更加厉害。这强大的气场瞬间让这帮人没了底气。而女孩则在高处用弓箭为他们掩护。
可惜这一箭并没有射中大块头，见状老战友便直接追了过去。很快小风卷毛便解决掉了一群小弟，这时大块头径直走了过来，俩人天生就是宿敌，今天是定要分出胜负了。但万万想不到的是，喂，你在哪？就在老战友快要不行的时候，还好卷毛及时赶到。上次害得卷毛差点丢了小命的就是这个男人，这一次卷毛是要以牙还牙。알았으면좋도없지원숭이새끼야뽑아씨발라마뽑아존나이러고있네。另一边的大块头打算用同样的方式对付小峰，但这一次小峰不但没有避让，反而之前卷毛就是被男人同样锁住后才被制服，但这一次他在稳住下盘的同时，接着从黄毛嘴里得知吴叔的下落。与此同时，小峰给警察打了电话，让人想不到的是消息被老金的卧底给知道，转脸便给老金打了电话，随之吴叔也被转移到了其他地方。当警察赶到时也就扑了个空，恰巧这时大块头为了不泄露老金的秘密竟打算咬舌自尽。在小峰面前，不管是谁的生命都是宝贵的，即便那是个坏人亦或者是自己的仇人。接着第二天，老金居然主动打来了电话。几人到地方之后，由于老金拿着吴叔的姓名在要挟他们，小峰一时间也毫无办法。但就在这时，画面一转，警察凭着飞进老金手机获取的资料展开了搜查，正是这些老金故意留下被他杀害之人的手机成了不可磨灭的证据。接着他所有的爪牙也一一落网，但就此老金也消失在警方的视野之中。正在众人一筹莫展的时候，小峰突然想起了另一个人，那就是之前被崔社长抓过的西装男。他因为说出了老金金库的秘密，现今只好躲了起来。为了找到西装男，小峰再一次找到了这个小混混。계좌로돈을쏘세요돈쏠때송금이님의연락받을핸드폰번호적어놓으시고요通过小混混的方法，很快联系上了西装男。김명길이도망치고있어김명길이어디로도망치는지알고계시죠알지10억이되게잘지잘생각해널그런인정도는요임장도가약속을어기고도망치면저희들이끝까지쫓아가서잡아올게요이건제가형한테약속드리겠습니다약속지켜收到钱之后，西装男立马给出了老金的消息。
다시 또 나타나면 그땐 죽어. 너희들은 어떻게 했으면 좋겠어? 항상 가난해서 치료를 받지 못하는 사람들을 돕고 싶어 하셨어요. 그래서 전 이 돈이 사장님의 뜻대로 쓰였으면 좋겠는데. 건희야! 아! 아, 잡았다. 아!